好，今天的健康时间我们要来聊什么？不知道大家最近在网络上有没有看到这样子的传言呢？就是如果你去手摇饮店点绿茶加红茶选温的3分糖或者是半糖，居然有止咳的效果。这是一个网友他实际测试之后 PO 出来跟大家分享，结果没想到呢，这一则贴文在下面也引来非常多网友的回应。有人也认为说，的确好像真的是这样。而我们在今天也实际的问到了营养师，真的是有办法这样吗？我们现在大家来看到这名网友呢，他说他当时点的是3分甜跟半糖的绿茶加红茶，而且还强调是要温的效果最好，真的是咳嗽的救星。而另外呢，就有网友在下面回复说，这个饮料呢也是手摇饮界的止咳神药。但是真的有办法这样吗？我们看到营养师就说，基本上这个原理呢，是因为咖啡因加上有甜的关系，的确只要咖啡因加上甜味，都是可以有所谓的镇咳效果。为什么呢？我们看到咖啡因本来营养师就说本来就可以止咳，但是一定要注意这咖啡因不要喝得太浓，否则反而会因为心悸造成支气管收缩。而如果甜味的话，大家应该都有听过，可能常常听到说，蜂蜜红茶啊、蜂蜜绿茶什么这些好像可以镇咳化痰等等的。营养师说，其实是因为甜味可以促进脑啡肽。那这样包含像是蜂蜜、有代糖这种有甜的饮料呢，都是有止咳的效果了。好，我们看到观众朋友这个图他说我都吃药比较快好。另外这个好饿，他说可口可乐就是止咳药。其实，在今天访问营养师的时候，营养师也有直接讲哦，可口可乐就是含有咖啡因，它也有甜，所以的确它是可以止咳的。但是营养师有特别强调，可口可乐是有气，所以如果你真的也想要达到这样子的效果的话，记得要喝的是没有甜的可口可乐。那当然了，如果真的是因为咳嗽或感冒的话，真的建议还是大家要好好的去医院就诊哦。这只是就是大家在讨论，也许可以稍微舒缓一下。我们来看到这个网友一开始买的这个饮料店呢，他们也讲了说，如果大家现在想要尝试，不知道要去哪里点这个饮料，就直接到店里面说，直接点绿茶加红茶就可以了。但是他们的总公司也有特别强调，这真的非常重要的卫教。他们说，饮料呢不是医疗用途，只可以舒缓辅助，而且效果是因人而异。如果症状持续的话呢，还是要建议寻求专业的医师的。所以呢，这个还是要提醒大家，试试看是可以的，但是不要把这个当作是治疗的方式，否则可能不是非常的好。好，另外我们来聊到的是大家下班回家第一件做的事情是什么呢？欢迎大家在留言区跟我们分享哦。你是不是一下班回家包包一丢就先躺在沙发上开始滑手机，或者什么事都不做的人呢？可能很多人会觉得这样好像比较舒适，但是现在有医生就说，这样其实没有办法真正的休息到，而且反而有可能会越来越累。我们看到这个医生呢，他是日本的外科医生，但他其实在自律神经方面是非常的专业。他就提到说，恢复活力的方法其实不是靠躺平，而是要平衡自主神经的系统。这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医生就直接讲，如果你下班回家是直接躺在沙发上的话，会让你更疲累，因为我们的自律神经它主要是靠着交感神经还有副交感神经来支配的。这两个是什么呢？我们第一个看到交感神经呢，它负责的是让你的身体处在一个活动的模式，大部分都是在白天的时候，交感神经会比较活跃。那么副交感神经呢，会让你的身体进到放松的状态，主要就是在半夜的时候，副交感神经会比较活跃，这就是我们要睡觉休息的时候。所以如果你在疲累的时候，一下班回家躺在沙发上，反而会在这个时候半夜应该要启动的副交感神经先被启动了，会感到昏昏欲睡。好，我们看到观众朋友三色豆说，他下班回家会先洗脸跟洗手，非常好，非常健康。Jason 呢，他说下班第一件事情是脱到剩下4角裤跟内衣，然后去量体重。其实这也是不错的方法，每天要监控体重。这个专家医生他也有说，每天监控体重是非常重要的事情，这也可以让你的身体非常的健康。另外呢，这个嘉伟他说，一回家当然是边滑手机边上厕所，其实这也不错，这都比我们刚刚讲到的躺在沙发上什么都不做来得好哦。
医生就讲，第一个，适当的活动是可以让你的身心疲劳得到缓解的。下班安排你喜欢的活动，包含健身房，甚至逛街也都可以，参加课程，甚至连看电视都没有问题哦。像 Jimmy 说，沙发马铃薯要起来动一动了，对，就是要多做一些事情，不要让你的副交感神经在这个时候被启动，就是非常重要的。这医生也讲了，另外我们周末的时候，可能很多人都觉得休假想要躺平，但是建议周末的时候还是要保持跟平日的相同作息，让你的身体大脑维持是有活力的。但是当然不是像平日这样要不断的工作，只是你要有一些正常的作息，还是要有一些活动，也不要软烂的就瘫在沙发上哦。还有医生建议要透过运动维持健康，每周要明定运动时间，比如说我这周就是每周3下班要运动，每周6要运动，这个一定要定好。还有医生也不建议一早剧烈的运动，因为我们刚刚有讲到副交感神经是在半夜的时候最活跃，一早剧烈运动，你的副交感神经可能还没有这个恢复哦，所以身体还没有清醒的状况，就很容易疲劳，而且反而会容易受伤了。所以在这里提供大家参考，下次下班觉得很累的时候，不要马上躺在沙发上，因为这会让你更累。可以多做一些事情，慢慢的缓解疲劳。该睡觉的时候，再正常的睡觉休息，才是最正确的方式。好，另外我们来聊到的是最近心理健康的议题，当然是逐渐的受到了重视哦。而当中其中一项专业的协助就是咨商心理师，现在政府他们也大力的支持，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这个政策？如果你是15到45岁的民众，一年有3次的免费的心理咨商，大家可以多加的利用。但是我们看到现在心理咨商大家的需求越来越大，咨商师的竞争也是越来越激烈，像是政大、台师大还有北教大的咨商所，他们的录取率都不到4%。这个是我们自己内部使用，而且法规要我们留下来的。按照法律规定，得记录以外，每位咨商心理师都得签下保密协定。除了工作内容涉及隐私，更要从中给予个案心理支持。因此，专业的培养养成很不容易。除了必须要有硕士学历，还要1到2年的实习，才能获得国考的资格。我当初开这家咨商所，最主要是我希望给行动心理师一个支持，就是给他们一个好的环境。如果在这个机构里面，心理师他是受到压榨的，他是被迫要做一些行销，被迫做一些广告、拉客的这个过程的话，他如何能够善待他的个案？道出现在台湾市场的现况，需求虽然正在成长，但竞争程度也越来越激烈。咨商研究所更成为超级窄门。以师大来说，他们的心辅系呢，研究所的报考人数近几年都有约400人。那么在纵观各校的研究所报考资讯，包含政大以及北教大，咨商所的录取率都不到4%。大概10年前开始，就越来越多人有兴趣，其实从高中一直到大学，都会感兴趣，想要投入主任专业。大部分的咨商所都是20个人以下的小班，他没有办法被量产。然后因为其实在后面的除了上课之外，我们还有到实习，那实习就真的还蛮师徒制的。我们每一个实习生都配有专业督导、行政督导，然后我们学校又有实习课，又有校内督导，所以在养成的过程中是真的蛮密集的。2001年通过心理师法，专业形象的建立，咨商的概念也更被接受。历年咨商心理师的国考报考人数，从2017年的341人，几乎连年攀升，到了2024年更是翻倍人数。我们心理师的就是在养成教育里头，其实比较倾向于通才教育，就是所有的几大面向我们都教，我们都教，然后学生都必须要学。但是出来到业界之后，每一个心理师当然都可以依据自己的特殊的专长还有兴趣。政府也大力支持提供15岁到45岁每人能免费用3次咨商，只是却免不了引发担忧，给了体验券反而浪费了心理咨商的专业人才，会不会造成资源错置的问题？当然会说免费的咨商也许会造成说，那后面第4次开始他是不是就不想要来咨商？这个是有一些状况，但是我们看到更多的其实是这个政策的好处，就是说让民众发现说，原来我3次谈完之后，我真的
有意识到我自己的状况有一些改善，或者是说哦，我还有哪些部分我必须要去更花时间、花力气去照顾自己。我当然相信，就是政府的这个资源补助，它不会包山包海，但是它是开扇门，给一个机会，让从来没有接触过咨商的民众可以认识咨商服务。我们的养成训练是，我们不是要让民众依赖咨商而生的专业，我们是希望能够借由我们的服务，能够帮助民众可以找到方法，然后可以未来不用依赖咨商。所以我们从一开始，我们工作目标就是结案。当然，也并非遇到困难唯一解方就是找咨商，可以先想想自我调节、抒压的方法。若真的还是卡关，再寻求专业的协助。只是当咨商市场变得五花八门，可以如何挑选合适的咨商心理师？晤谈的过程当中，我有没有办法很自在的去说，甚至我对咨商师的怀疑，我有没有办法去讨论？那如果我觉得他不适合我，我有没有机会来跟他说我想要换一个，我想换的原因，就是能够在同样是人的这个层面上，我们有办法交流。心理健康议题逐渐被重视，咨商成为一项选择，但更关键的是，是否真的有帮助到深入探究自己的内心。TVBS 新闻连志周轩台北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